逛完浦阳四牌楼，在它的街对面有一个早市，每到一个地方，有人爱逛景点，有人爱逛百货，也有人爱逛菜市，看看各种海鲜，新鲜胡椒，还有通红的辣椒，热热闹闹，挨挨挤挤，让人感到一种生活乐趣。菜市场是一个夹杂着人间烟火气息和最市井气的地方，小贩儿清凉的吆喝声，热热闹闹讨价还价声，逛菜市场就像体验生活的展览馆，呈现出最质朴的画面及场景，平淡中别有一番趣味。菜市场就像一座城市的镜子，透露着这座城市老百姓生活的状态，容纳了城市的人情和口味。在浦阳，这些充满了烟火气与市井味的菜市场，散发着完全不同的浦阳味儿。这种味道最能使我感受到，那就是小贩们句句话语中操着一口标准的河南方言。虽然我从小不会讲河南话，但是到了这里却倍感亲切。也许这就是乡音遇故知吧。浦阳县第二人民医院。来医院还得戴口罩。浦阳县第二人民医院。耶、yeah! 进来上了个卫生间，把自己包裹得严严实实。天哪，郑州大学第五附属医院网络门诊。县城的医院卫生环境还行，感觉挺好的。车也不少。